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亚当熊解说的《土豪人生》系列第147集。我们这个 Michael 啊，今天身后又多了一个妹子。这个妹子我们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个短发美女啊，是我们 Michael 啊，昨天晚上啊，在这个酒吧认识的。因为我们当时聊嘛，就是聊车子。这个妹子啊，说她比较喜欢宝马，正好我们 Michael 昨天晚上啊，开的就是这一台宝马 X6M。所以说啊，我们就直接邀请这个妹子啊去我们家玩一下，因为比较有缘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我顺便还答应了这个妹子说送她一台 Mini Cooper，比较适合妹子开，对不对？那么你看这个妹子啊长得也不错，但是她这个脚好像跟我们 Michael 的前女友啊有点像，我们 Michael 好像就好这一口啊。我靠，这 Michael 啊有点那种恶趣味啊。好好，我们这个妹子啊，来去我家，我送你一台 Mini Cooper 经典款的，先坐上我们这个宝马 X6M。很帅气啊，宝马 X6M。My boy Mike, good to see you. 好好，来，上车，带你去我的豪宅参观一下。我们先定个位啊，Michael 新买的海滩边的豪宅。看我们这个 X6M 啊，速度还很快啊！哎，我们好像过头了。好晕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 X6 有没有蹭到啊？哎，好像是没有哎。哦，我们这个漆还挺厚的啊，就没有刮花啊，不错，不错，不错。走。这台 SUV 啊。它的这个操控性以及速度啊，就跟一个跑车一样。轿车的性能，SUV 的空间，好晕。好，到了，很快啊，我们这个车子开到这里，而且啊，好像也没有，基本上没有刮蹭，不错不错，是我们的车库。我们这样，我先把这个天气啊，我来改一下，哎，这个效果好一点。然后呢，这个视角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豪宅啊，豪宅的外观，这个也不能算特别好的那种，但是呢，它是一个那种独栋的别墅。沙滩的别墅，你看后面就是海。好，这是外观啊，外观给大家看一下。旁边这些跟我们没关系啊，就这边。外观看还是不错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先把这个车子啊停到我们的车库里边。哎，这个车库好像稍微有点小。对的，我们停在这儿。这车库啊，设计的不合理啊，太小了啊，只能停一下，感觉只能停一台跑车。这个妹子，妹子，怎么样？我这个豪宅，带你参观一下。我看一下这个妹子会不会过来啊？来，过来了。来来来，这边，不是往那边走啊，往这边，这里。妹子，妹子，
等一下送你那个 Cooper，你先跟我走，先参观一下，我们还有点事情要办，我们得把那个事情办好了，之前说好的嘛，对不对？办好了我再送你那个车。哦，妹子说没有看到那个 Cooper，是这样的，我们这个 Cooper 啊，等办完事情我会找这个佣人啊，找这个管家把车子给送过来的。嗯，怎么样？先带你参观一下。嗯，这个妹子，其实啊，我不是特别喜欢这个短发的妹子。嗯，主要是因为啊，她那个腿啊，跟我们的前女友很像。我们前女友好像是在这个左边，她是在右边，很有特色啊。感觉两个人就是这个姐妹花。那我们这样，妹子现在让她冷静一下，让她思考一下这个值不值，到底对不对？然后我们这里豪宅给她参观一下，这边是这个刚进来的这个小花园一样啊，前面。你看这个植被啊，包括这个阶梯、台阶这些做的啊不错，对不对？很有感觉啊。打开就是我们这个豪宅，嗯，这个豪宅设计呢也是比较简单的，两层楼总共。这是个客厅，然后呢，整体啊都是一个敞开式的设计，对不对？我们这个卧室啊，敞开式的就在这儿。办公室也是这样的，也是敞开的，不算特别好，但是这个别墅我是蛮喜欢的，这个设计很简单啊，全景天窗。这边打开的就是我们阳台，直接就看到大海，这感觉每天醒过来啊就面对大海，多么爽！嗯，还有小沙发坐一下，不错啊。好，然后我们去这个地下下面一层。你看这个楼梯的设计感也是不错的，对不对？很有味道。这边下来呢，就是一个餐厅。啊，厨房在这儿，餐厅、厨房。看一下啊，这是客厅啊，会客厅。你看，有一些朋友已经在这参观了我们的新家了。哎，你看那边还有一个那种小喷泉的设计啊，看一下，在这边，在我们这个室内啊，搞一个这种小喷泉的设计。更加的有生机了嘛，对不对？你像这棵树直接种在我们家里边，这怎么种的啊？这个，嗯，很有创意。哎，你看，哇，这个这边这个烧烤的区域怎么样？很不错吧？这个还有一个台球桌，在这边很休闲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这已经有很多妹子在这了，还有个泳池，私人泳池，头晕。你看这下面，然后包括这个下面还是我们的吧？你看这边我们走哪儿呢？这里有没有直接可以下去的呢？好像是没有啊，走这。哦，下来，看，这也是我们的一个私人的小车库，里面放了一些这种沙滩的一些车，一些沙滩的车，整个都是我们的。总的来说是比较简单，但是呢也还不错的一个私人别墅，就在海滩边上。海滩别墅，哎，好，这个楼梯走上去，我们去问一下妹子，看一下这个妹子啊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哎，往上，哎，妹子怎么样？想好了没有？我们这个豪宅还是不错的，对不对？到时候这豪宅啊，使用权就交给你了。我不能送给你，但是这个可以给你住。还有这个 Cooper，到时候啊，我们办完事情之后，这个 Cooper 就可以送给你了，怎么样？啊，妹子说好像可以啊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得先找这个妹子啊，哎，办点事情，然后待会再把这个 Cooper 给这个妹子。嗯，好。那么我们啊，先把这个画面给切过去。好的，观众朋友们。我们这个妹子啊和 Michael 办完事情了，然后 Michael 啊，非常爽快的就送了妹子这台 Mini Cooper，而且还把这个车子的喷漆啊喷成了粉色，比较适合这个妹子开嘛，对不对？那么妹子说要体验一下，这次我们就换成了妹子的第一人称，Michael 就坐在旁边感受一下这个妹子的车技，这好像是我们头一次使用妹子的第一视角，对不对？Mini Cooper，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妹子的车技怎么样啊？这妹子好像说啊，她自己是没有驾照的。我靠，没驾照！哎，我靠，哦呦呦呦，我们这经典款的这个 Mini Cooper，哎，
好像卡在这了，卡在树上了。女司机啊，马路杀手啊，简直就是马路杀手啊！我们这个妹子啊，刚送妹子的这台车就被她开坏掉了。Michael 好像一脸就是那种严肃的表情，非常不爽。虽然说跟这个妹子发生了点什么，但是刚送你的东西就把它弄坏掉了，简直就是个败家的娘们儿，对不对？我估计这个麦子啊，下一期应该是不想要这个妹子了。嗯，反正这个 Michael 啊 ，Michael 说自己反正是怎么说呢？就反正该发生的都发生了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妹子可有可无啦。嗯，你看这个 Michael 的心态，你看他都不过来。这个妹子反正也是看透了一切，算了，无所谓了。两个人现在有点形同路人的感觉。好，那么我们本期视频啊就到这儿，喜欢的点击下订阅，持续关注一下我们这个土豪人生系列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记得订阅哦。